如果你总是体质差、脾胃弱，甚至还咳嗽、睡眠不佳，我们可以煮双灵芝、陈皮、茯苓、麦冬茶，健脾、养胃、润肺、止咳，喝了脾胃好，睡得香。我们养生呢，一定要趁早，治胃病才是最好的养生。脾胃为后天之本，养好脾胃对我们的身体非常重要。这是深山的紫灵芝，它在深山野林里面生长，健脾养胃，滋养我们的五脏六腑。现切片呢更加的新鲜，包500克，做了清洁杀菌处理，非常的干净卫生，可以直接使用。是松山灵芝，它是一种珍稀名贵的菌种，含有人体需要的18种氨基酸。灵芝多糖多肽，现切片呢更加的新鲜。像这样一包呢是250克，一斤有2大包。这是广东新会的老陈皮、大红皮的品种，健脾祛湿通中焦。深山茯苓片，健脾利水，调整肠胃运动。搭配一点麦冬，麦冬呢清心火、润肺、生津。沸腾之后，满屋飘香了。这里呢放了有3片的紫灵芝，像这款紫灵芝呢，质是很高的，在深山野林里面生长，比较结实的，不会蓬松的。松散灵芝呢配了有3块4块，大约有10克左右。有些人呢怕上火，配一点松散灵芝呢不会上火了。老陈皮1小块，茯苓1小块，麦冬几粒。像这样沸腾之后呢，煮20到25分钟，要把它的味道煮出来就可以了。灵芝呢健脾养胃，特别是这款紫灵芝，香菇香味，没有苦味，特别受欢迎。配这款松散灵芝呢，它的疗效力度更大。如果你的毛病比较多，比如一些三高、亚健康，款松散灵芝呢，且不会上火，苦味极少，非常受欢迎。每天半小时投资我们的身体呢，是值得做的一件事情。只要你坚持下来，你会发现整个人精气神就是不一样，身体体质提升了，各方面也会更加的顺利。灵芝益心气、安精魂，有福轻生不老。就说灵芝呢是可以安神助眠，且可以长期服用的，让我们精气神更好，心神更加的安定，还能抗衰老。灵芝的营养价值非常的高，含有灵芝3贴、灵芝多糖多肽，有10多种的氨基酸，也有微量元素，极其丰富。中华药典记载，其中紫灵芝和松散灵芝呢，保健价值更高，值得推荐。汤色已经越来越红亮了。灵芝陈皮麦冬茶，汤色红亮。这个茶汤呢，喝上一整天。一些体质虚弱的中老年人，容易脾胃弱、肝火旺、睡不好，甚至有一些三高的毛病，我们可以煮灵芝陈皮茶，健脾养胃、清心安神，喝了脾胃好，睡得香，毛病少了，生活更顺利。